为了让我们新朋友也能白白胖胖的。米子，快过来。忙碌的米师傅，羊奶粉不能少。羊奶粉是接近母乳的，营养是很高的，像刚到家的小熊就可以多喂喂。看我们米子已经迫不及待了，感觉我的小米又回来了。一般鼠鼠都能喝两针管，一周喂两次就可以了。我们土豆就是不挑食，大家就可以多喂喂，增加感情。猪师傅也老了，也要补充一下。阿猪现在也会很少出镜了。五月份的小小猪是这样的，现在真成猪了，所以它就不用经常喂这些太有营养的东西。怀孕的鼠鼠和生崽的母鼠可以多喂喂，这样母鼠才有奶水喂小鼠，不喝的可以兑糊糊里，增加适口性，他们就很喜欢。小小猪少吃点，看看我家细狗弟弟就很难长肉，来多吃点，